我每次看韩剧的时候，看他们吃韩国烤肉，都觉得好想吃好好吃。今天我买的是像这样子的小颗的白菜，也可以买山东大白菜来做。白菜因为甜甜的很好吃，人类爱吃，虫虫也爱吃。那为了要让我们安心食用，我尽量一片一片叶子在水龙头底下把它冲洗干净以后，放在旁边，像这样子。白菜洗好了以后，我们把它像这样子切成小块，放在旁边备用。大概切一半左右，我们可以先把这个部分放一些盐巴，稍微拌一下，让它出水。你也可以一次全部切完，用一个大盆子装，再把它用盐腌起来。但因为我没有这么大的盆子，所以我就先取出一个小部分，先放一半的盐巴，等一下再全部一起用手拌匀。盐撒下去以后，大概要放6个小时上下，让它出水。放盐的部分我们要特别注意，就是要腌得刚刚好，不要过咸，也不要不咸，这个就是要凭经验来判断了。等一下，每隔1个小时，我们可以用手再把它拌匀，这样它比较容易出水。现在这个白菜已经腌了4个小时，它都已经出水了。在我们准备要把水分捏掉以前呢，可以试吃叶子，也可以试吃这个梗的部分。万一实在太咸的话也没关系，我们就加一点冷开水加进去，把它和一和，把这个水分倒掉，再把它捏干，就不会这么咸了。记得我们在捏以前一定要把手洗干净，用香皂洗手，还要擦干才能做这些捏的动作哦。现在我把捏干的白菜放在这个地方，这是我刚刚准备的另外一个盆子。我今天大概是原本做1150公克的白菜，本来这么一大盆的，放了盐腌了4个小时以后，现在捏干水分变那么少了。我先加入姜，这里有大概是3小片，我把它切成小丁以后，先把它放入。这是大蒜，我已经把它切丁了，这里大概有4小颗。这是葱，把这个葱白的部分呢先切断以后，再把它切细。还有葱绿也是一样，这样比较好入味。这是做韩国泡菜最重要的韩国辣椒粉，是韩国进口的，它本身已经有咸味了。那有些人喜欢吃很辣，可以多加一点；有些人呢，他不敢吃这么辣，可以把它放进去以后拌一拌，再试吃一下。我大概先放6小勺，再加入红糖。我喜欢吃甜一点的，因为我觉得甜甜的很好吃。待会我们拌一拌以后，还可以再试吃味道。放心，我的手已经洗干净喽。有些人喜欢吃很辣，那你就可以多加一点；有些人喜欢吃小辣，那就可以少加一点，这是很自由的。不要一次加太多，慢慢加就好了。现在颜色比较深一点了，比较多红色。那一般韩国人也喜欢放鱼露，只是因为鱼露在台湾购买不方便。那还有就是说，我们要是买了一瓶鱼露，要是只能拿来做菜或者是做泰国料理的话，那有的时候会吃不完。所以呢，我就希望能够用最简单的食材，做出最好吃的泡菜。现在我们可以来试吃看看这个咸度、还有辣味、还有甜味够不够。如果喜欢吃
稍微甜一点的人也可以放多一点点糖，就是要边做边试吃。哇，很好吃哎，刚刚好哎，很棒哦。我个人是比较喜欢吃新鲜的泡菜，就是说我把这个泡菜做好了以后呢，我会先直接放进冰箱里面。这个泡菜放在冰箱里面超过3个星期，它有一点发酵了，那也很好，我就会把它拿来做成泡菜煎肉，或者是泡菜豆腐锅、韩国煎饼都很棒。老公回来了，你帮我试吃一下，看看好不好吃。刚刚做好的哦。老婆好吃，好吃是不是？好吃，我也觉得很好吃。不错，好，成功。好，太好了。那我现在要准备把它放进瓶子里面。我有准备这样的瓶子，像这样的瓶子，把它装进去呢，就可以拿来送人，或者是自己吃也可以。那也可以准备像这样的瓶子，大一点哦，这样的瓶子把它装起来。你比较喜欢吃酸一点的，对不对？对，我比较喜欢吃酸的。那如果比较想要吃比较酸的人，可以不要放在冰箱里面，就是放室温。放室温，这样它就会继续发酵，就会变得比较酸。大概1个礼拜就可以变酸了。对，比较不喜欢吃那么酸的人呢，可以放瓶子里面之后，赶快放到冰箱里面去，因为呢低温会让它发酵的比较慢。我通常都建议你要把它搓一搓，你要把它这样搓一搓，把它压得紧。空气出来，因为要是有那个空间在那边的话，它就会膨胀。摆这样子应该可以的，它会胀一点点。这样可以了。好，这样子就把它这样关起来。这样子一瓶，非常可爱，可以把它放在冰箱里面，也可以用大的瓶子把它装起来。